大家好，我是小熊，我是满月妹妹。现在呢，我们所在的位置在松潘县的牟尼沟风景区。现在呢，我们走不了了，为什么？我这个车对出问题了，而且它还不止一个问题，有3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没有空调，空调坏了，它不制冷。这个不制冷呢，它坏的情况，坏的时候很奇葩。我们从那个什么县来，那个清平镇下高速，绵竹市的清平镇往那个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走的时候，刚开始还可以，这个空调制冷还挺舒服的。结果开车过那个隧道的时候，开着，哎，我妹说好热呀，她说姐你没开空调吗？我说风很大呀。结果右手一摸，完犊子了，出的都是热风，它不是那种很烫的热风啊，就是温热的那种风，但是架不住天气热。后来我就想着，我们已经要上海拔了，还有100来公里就到这个地方。因为松潘海拔2800左右，温度呢白天只有20度左右，所以我们就忍着没有去修这个空调。结果到了这个地方以后，上海拔了，车子出了更大的问题。第2个问题是什么呢？这个车吱吱吱叫，异响特别严重，不知道什么问题。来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我把这个车顶盖打开，更能清晰的听到这个异响。特别严重是吧？不知道是哪个位置。昨天点火的时候，这个位置已经冒烟了，就这种异响，声音特别大。有没有懂的朋友们能给个建议不？这是啥情况？修车到底贵不贵？要换哪些配件呀？它这个异响不是一直声音大，一会儿大一会儿小，一会儿大一会儿小。昨天这个位置还冒烟了，吓死我了。你看异响又来了。我想问一下朋友们，这个换配件还有这个皮带的异响到底是什么情况造成的？如果说要换配件贵不贵？因为现在在上高海拔的地方，属于那种小县城小镇上，修车可能会比较贵，我心里要有一个谱，不然的话我怕那个啥，到时候回头被宰怎么办，对不对？咱说个大实话呢，都怕被宰，毕竟这个东西我都不懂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第3个问题，就是这个车在40码上60码，然后60码上80码的时候，就是顿挫感特别强，就我们坐在那就这样一下子，顿挫感特别强。但是呢，它这个顿挫感它是偶发性的，它不是一直都这个样子。你像我们昨天开60码的时候啊，上山下山的时候，速度不快，慢慢的，比如说40码升50码升60码，然后就没有任何顿挫感。我们俩在黄忠服务区露营了一晚上，然后第2天启动这个车开高速的时候就已经出现这种问题的。当时我没有去在意，我想着问题不大，因为它偶尔顿挫一下，不是一直顿挫，我就没当回事儿。结果昨天问了狼哥，还有问了直播间的朋友们，他们告诉我这个车顿挫感强，就是变速箱有问题了，要修变速箱。而且懂行的朋友告诉我，这个变速箱如果说要换变速箱油500起步，如果说变速箱别的配件坏了，至少2000起步，有可能得5000，好贵啊！这个车是去年我花了2万块钱，然后也是找熟人朋友给帮忙淘的一辆老奇骏。这个车是15年的老车，当时看中它就是因为这个发动机，它是日系里面的进口发动机。据说这辆车当时落地也要30几万嘞，所以我就选择了它。再一个，这个车去年买完之后去了拉萨，然后又冬天去了东北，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战绩。这个就是我在东北撞的，没有修它啊，懒得去修它了，也没必要修，我觉得何必花这个钱呢？所以这个车跟着我走南闯北也跑了很多公里，我觉得这个车已经非常好了。但是呢，这一次发生了这些事情以后啊，尤其是那个变速箱的问题，搞得我就整个人就很难过。我是修呢还是卖呢？修的话又得几千块，所以我现在的想法就是把它卖了，然后现在就不往前走了，直接把这个车稍微简单的修一下，把空调修一下，把这个异响给修一下，完了之后直接把车开到成都去把它卖了。你们觉得这样怎么样？我觉得现在这个车已经没有再修的必要了，唉，最主要是太花钱了。
这个车我为什么现在是想卖而不是修呢？因为去年在东北花了大价钱修车了。首先第一个，这个电瓶换的新的，大家可以看得到啊，换的新电瓶。这个是直播间大哥给赞助的，非常感谢大哥。然后这个车的点火线圈，还有这个火花塞以及启动器，启动器在哪儿我不知道。这个启动器当时是换的新的，因为当时车点不着火，都全部换了新的。当时修的时候花了大概1500块左右，再加上换东北的那边的机油机滤，所以这个车花了我不少钱了。我现在都不想修了，卖吧。有没有懂行的网友？这个车我现在大概能卖多少钱？2万块钱买的，15000能不能卖得掉？有没有懂行的朋友赶紧给我一个建议，或者是有没有收二手车的朋友，如果说看到我的视频，能不能给我一点建议，大概多少钱能够卖？非常感谢大家。